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板信。今天要跟各位做精辟分析的是，我们圣莫之塔即将在6月14号礼拜五的复刻双地狱哦，孤惑鸟以及桔梗这两张卡牌，来跟各位做一下分析，到底这两张卡牌复刻要不要去刷，或者是需不需要复制的部分。首先第一张哦，灵火夺鹰孤惑鸟，基本上这张卡牌是一张神卡，非常好用。这张卡牌第一个哦，你可以看到它主动技能，自身攻击力减至零及人类及魔族攻击力 2.2 倍，所以丧失了他一支卡牌的伤害，但是全队有 2.2 倍攻，那效果持续至全队没有发动攻击，所以基本上你要把这个技能关掉很简单，空转一回合就可以了。哦，那这样的真伤卡它在控制方面会非常好用，唯一比较缺点的是 CD 太长， CD 8、哦、这是我目前看起来比较觉得缺点，但是因为它这个技能蛮好用的，但是其实不是只有这样哦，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对我技能的部分，所受上阴血仇变成上阴血仇护哈，他所受伤害减少 30%， 自身攻击力减至零级，人类及魔族攻击力 2.2 倍，好，人跟魔攻击力 2.2 倍以外，又有一个减伤 30%。 那发动条件其实很简单，对我当中有三种或以上的属性成员，那其中你只要放孤惑鸟就可以了，所以你解三属成就或者是五属成就之类的，这张卡牌放进去就很好用，一来增伤，二来减伤，又攻击，又增伤又减伤的，所以这张卡牌非常推荐大家一定要去刷。那至于复制人的部分，我个人不是很推荐，为什么？因为你随时可以关机啊，你主要是个 CD 的问题，你要控制好就可以了。所以这张卡牌刷一张就好，如果已经有刷，就不用特别再去刷了。哦，打完之后拿个人面灌养就可以了。那第二张这张卡牌桔梗哦，比较特别，功能卡，那到目前我还没用过，因为这张卡牌。可以看到它是新兼 50% 自身属性腐蚀效果。为什么自身属性腐蚀？这边先来看一下，桔梗它是会转换成队长属性，它的条件只要人或神当队长的时候，它就会专属了。那大部分因为它是暗属的，那我们解成就纯暗成就的时候，基本上用到它的频率就没有那么高。为什么？因为它 CD6， 它直接开这一招，但是很多卡牌都可以有兼具的效果。那除了它是新兼 50% 自身属性腐蚀效果，因为暗队的人才蛮多的哦，不太需要这种兼具的技能哦。那它发动技能时，场上每一粒新腐蚀额外增加一回合的效果，三粒新腐蚀持续最多四回合哦。因为你放在暗队里面，然后暗队里面要有新，那可能是不是放个玩具熊之类，那不是也蛮奇怪的哦。所以你在当下的时候需要多一点的新珠的时候，你再去按它会比较好用一点哦。那因为人才多，所以不太需要一个兼具自身属性腐蚀的效果。如果能够整版兼具的话，那它的效益会比较大。哦，所以这个来讲，我自己看的话，可能看是不是会遇到将来有累积消除心或者是之类的技能。哦，那需要去消心珠来做成伤害，做伤害的话，这张卡牌才会用到。哦，目前我用的频率好像是零啊，好像是零。哦，那跟各位建议的话，还是要刷一张，因为这比较像是比较特别的。功能型的你要说增伤卡吗？功能型的兼具卡，功能型的兼具卡哦。那用它的时候，记得你为了要增加它的回合效果哦，我们就把它当回合的时候再多消三粒新腐蚀，它就会持续下去哦。因为持续增伤，我在讲的是暗属的队员太多了，所以不太需要用到桔梗。但是如果我们主要是要用到新兼哦攻击猪的部分的话，就用到它。哦，所以我建议大家还是要去刷一张，哦，刷满一张就好了，不用复制人，一张就够用了。不要想说无限桔梗，无限桔梗也不会比那种什么双子啊、兰斯洛特来的伤害来的强悍呐，啊。哦，这是我个人的看法，那供给大家参考。好，那喜欢百姓影片的话，请记得右下角按订阅，右下角喜欢订阅旁边铃铛按下去，随时可以收到百姓第一手的精辟分析消息。我们今天的精辟分析就到这边，咱们下次见，拜拜。